哦，所以它内脏把它取出来，那我们先把鱼头先拿掉。那鱼头拿掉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包含这个鳃，哦。我们把它切到这样子之后，我们再把它翻面。斜提翻正。张景鲑鱼桶在这里，老师英虫在这边。同学不要玩食物 ，OK， 不要玩鲑鱼。很好，可以好。那我们鲑鱼的话，有些人有打鳞，那打鳞的话其实是更细的工，我打一面鳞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打一面就好了。可以两边都打。合照吗？你要不要我下次拿山猪桶给你合照。不好意思，不要这样。拿这个山猪桶。那边鳄鱼冰都有，你看吗？鸵鸟冰要不要？因为同学问我说这个有没有去鳞的哦，我跟同学讲这个就还没去鳞。那这个就是刀子的去打鳞的方式。哦，这样子打鳞方式，第一个会用在就是蝶鱼或者是比目鱼，它是一个很细微的那个鱼鳞。哦。所以老师，你这个是挂鱼鳞。哎，你看哦，我这个鱼鳞打起来，我皮没有拿掉哦，这是它的皮哦。那叫蛇皮。哦。然后我们再接下去啊。好。绝对可以洗。大碗方面。我不要水手。好，碰到七个，转，其他一个。干什么呀？请不要玩弄我的食材。哦，请不要玩弄我的食材。老师对不起。你呀，很蠢。你在那边踢美。我语气不敢错。干什么？今天你能上这一门课这样子，其实你已经赚到了。我们要尊敬食材。另外感觉把它吃了。都有。你觉得会可以学吗？我也要看嘛。那你在那边站好像那种还可以学的。因为他不能跟着人家女生走。好。再给人家女生的气氛。他真的把你鱼再跑到。你拿那个鱼把它带到。人家扣你扣鲑鱼吗？我怎么记得我们店里的师傅他是直接那个，直接这样用。你那个没有录影，还被你叫那个。店里的师傅来，下次给你讲。下次。直接用刀子这样削啊。那是刀锋。哦对了，你没有去后面用。我有时候会被叫去内场。然后坐在那边爽爽的串东西。串而已。对，串牛肉串、鸡肉串，而现在好像只有鸡肉串。你看他做过的，你看他做的，真的。怎样啊？过的也比我爽。请安静看好吗？
我带你下来看，是要希望让你去了解。我就说你们很幸运，我教了7年来，只有你们有上到这样子的课程。我们今天就修一面就好了。啊？帮我洗一下，帮我洗一下，帮我洗干净。另外面的话，等一下我们就是把这个剥皮剥掉，好不好？他睡着了，我的相机想睡觉了。那你这个鳞的话，你就是稍微要把它打干净。有没有打鳞？有没有差？我跟同学讲有差哦。第一个，你打鳞过你的这个鱼皮哦，不会那么的滑，然后会比较干净，会比较干净。因为鱼鳞上面一定会有那个就是脏的部分。所以你打过鳞之后，相对你的鱼会比较干净哦。那我们现在先做分割了，好不好？我们直接就先分割。分割的话，跟同学讲有一个术语就是腹部先下，再背部，然后再腹部，再背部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处理的话，我们就是腹部先下，我们这边是没有打鳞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从这边先下。你第一刀的时候换刀子，这是专门他来杀鱼的用的刀子，可是这个是算小只的杀鱼的刀子。你先把皮划开，会不会杀鱼其实很重要，因为你杀的好不好，就是你的刀工好不好很重要。分割到中间的骨头之后，你就可以把它转灭。之后，我们一样，先画把皮先画开。这就完成一个鱼的部分。没有形象。然后今天的话，我想要节省一下它的浪费的程度，所以我从这边开始下。这边有鱼骨的部分，那有时候这个鱼会滑，所以你有时候你可能要拿一个布
稍微扶着。然后我们取这个鱼骨下来。那这鱼骨的话，其实可以做汤，也可以。这是它中间的骨头部分。那我们这边还有一层，就是它的细的细骨的部分，所以这边你还是要修。你可以用你的指尖去触感这个鱼的结构。所以杀鱼的时候，其实它每一只鱼的状态其实骨头会不太一样，所以你可以每一次杀鱼的时候，你就是去感受这鱼的鱼骨的部分。那这个就是它旁边的细鱼骨的部分。那这个也可以把它做一个料理。这你把它做一个汤品的话，也是可以，就是把它穿烫过。或者是做成红烧的也可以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准备要取这个腹部的筋膜的部分，要把它拿掉。所以这个鳍的部分就把它拿掉，这是没有用的。那我们现在准备要把这边都是有一排细的鱼骨，转一下，然后我们把这个鱼骨的部分，然后先跟肉分离一下，所以你用刀尖把它做一个，把它分割开来，我们转个面。看完这个部分之后，等一下你们要先下课就可以先下课。这个部分的话，你可以就是等一下的话，我们再把它筋膜再把它做修饰。哦，那这个里面还有暗藏就是鱼骨的部分。哦，所以你必须要用拔骨式。哦，这拔骨式的话，哦，必须把这个鱼骨把它拔掉，鱼刺。
都弄。把鱼翅。它中间有一排鱼刺哦，所以你要把它拔干净。它有时候会断在里面，所以你在做切割鱼肉的时候也是要稍微注意一下。这个就只好用你的手去感受它的鱼骨是不是还在哦，跟你切割的时候。然后这排鱼翅把它拔完之后，哦，这就是它的鱼翅的部分。那我们今天把它做成生鱼片的话，你就是把鱼这中间这一条把它做一个分割，一个是背部，一个是腹部的部分。那如果你想要做握寿司，要吃炙烧的话，就会吃这个腹部这边。哦，那我们就直接去做裁切，大概它的宽度都我们会抓在一个一个巴掌左右的大小，把它分成为三等份。哦，还有这一边的话是有打鱼鳞的，所以我到时候我再去把它做一个就是去皮的部分也可以，然后把鱼鳞就是稍微把它部分把它刮除干净。就把它用纸巾塞把它擦拭干。那这个放到明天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再去做一个切割的动作。这就是它的一部分的部分。然后我们这边也是一样。有啊。一样，我们一样把这个腹部的这个鱼翅把它剥掉。
这一样有细骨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可以先取这个部分，先把它取下。那我们这个就要取鱼鳞哦，因为我们这边鱼鳞没有打掉。那打鱼皮的话，你就是稍微把它肉切，不要让它断掉那个皮，不要断掉。之后你刀子把它斜放，然后抓住鱼皮。这样鱼皮就扯下来。一样，我们把它抓一个宽度，一个长度，把它抓出来。再把它擦拭一下。他们只吃一半，这就是一半。那一样，鱼骨的话，我们记得要绑。哦，它前端一样有鱼骨。好，喂，好，你这边还要录吗？啊，这边还要录吗？你录到我，对啊。录到我。好哦。靠背是不会。等一下啊。啊？什么？不要，等一下哦，这个角度看。为什么？为什么那个要泡水？没有，它只是放着，没有泡水。因为有时候人家会一边拔一边就是泡，就是拔的时候就浸泡一下。那因为我是习惯夹在手中。会，还是需要点。就是大概它有一个落长度。哦，都是有。